冯玉军认为，我们国家必将从乌克兰所占领的领土上，包括克里米亚撤出。随着时间的推移，俄国的失败是不可避免的。这话您觉得有什么不对的？哎呦呦，您是不停地说这个中国的这位冯先生哈，谢谢您给我提供这些信息。这姓冯的学者，还有前面提到的民法部提到的维纳尔先生，他们这些话呀，我倾向于认为他们说的都是他们的心里话，表达的是内心深处的愿望或者说企图，唯独他不陈述事实啊。事实和他们的陈述可能恰恰相反，他们也没有做出正常的关于战争的预测和判断。你要像美国兰德公司一样说一二三四五加上一二三四五等于六七八九十，你讲讲道理也行。这些零散的信息啊，都是他们主观意志的产物啊，只能表明无论在俄罗斯还是在中国，他们努力要在中俄关系上下蛆虫，就是要制造中俄关系的混乱，就是要浑水摸鱼，见不得中俄关系好，我这么看。嗯，明儿你说普京总统不了解情况，你怎么知道？会不会是你们低估了普京总统的能力啊？普京总统受到俄罗斯人民的热烈的完整的拥护，如此高票再次当选，说明什么呀？说明人民对他怀有深深的期待呀。你说普京生活在自己的信息茧房里，我能不能问一下中国的这位冯大先生，俄罗斯这位维纳尔先生，你们自己会不会生活在信息茧房当中啊？你是不是自己火柴盒里做道场，玻璃杯里大海战呢？总之听他们的说法没根据。这次俄罗斯大选，国际观察员监督之下，普京再次登总统大位，那可是一票一票选出来的。即使西方最恶毒的媒体也没有拿出来说俄罗斯选举搞什么舞弊，对不对？有证据吗？没有。人家普京敢选而且再次当选没有悬念，说明国家统一，人民团结，普京自信，说明俄罗斯人上下同心，为了俄罗斯生存而进行斗争。你泽连斯基敢选吗？你不但不敢选，你还把表示要竞选总统的那位扎卢日内总司令给解职了，不但解职了，还把人军籍给开了，生怕一个有民调声望的人威胁到自己的总统宝座。泽连斯基很年轻，你怎么这么小心眼儿啊？啊！最可笑的是，乌克兰最后总统不选了，就不选了，我干脆我就不选了，能怎么着？所以到底谁更受人民欢迎啊？到底谁生活在信息茧房当中啊？你刚才还提了说这个苏联解体那会儿去工业化是吧？是啊是啊，苏联的刚解体那会儿去工业化，不能说这是一点根据没有，但是直到今天俄罗斯依然是个军火工业大国吧，依然是个军火工业强国吧，而且俄罗斯的各种资源完备而且充沛，支持与乌克兰的战争对等消耗。我看不论你怎么夸大乌克兰的力量，乌克兰耗不起，欧洲耗不起，美国也耗不起。这波600多亿到了，下波呢？下波在哪儿呢？还有下波吗？泽连斯基要的是几万亿，你现在才几百亿。上次拜登总统从裤袋里掏出来2亿给泽连斯基意思意思，是吧？一个是俄罗斯靠自己，一个是乌克兰靠100家输液，这到底谁更有挺头？这不是很简单的道理吗？如果仅仅从 GDP 的角度来看问题，俄罗斯所有的军事工业的开支还不如美国今天仅仅是维护它战略核武器的那个开支，对不对？不如美国维护它的战略核武的那个费用高。俄罗斯的 GDP 总水平也不及中国的广东一省，黄坤明同志领导的广东省，一个省的 GDP 超过现在的俄罗斯。但是战争这个东西，它有一个奇怪的逻辑，战争的胜负不能讲唯 GDP 论啊，否则你怎么解释毛泽东打败蒋介石啊？你怎么解释中国人打败日本帝国主义啊？你怎么解释抗美援朝战场上中国军队战胜了打着联合国军旗号的那狗屁联合国军啊？对不对？怎么解释？当然，无论是俄罗斯的公知还是中国的公知，他们都很顽强，他们的脑袋是花岗岩做的，那脑袋呀，豹二坦克主炮都打不透。最逗的是，您刚才说他们声称打起核大战之后美国还能胜，核大战都打起来了，地球都不会胜，
俄罗斯会败，美国会胜，啊？你说他们顽固到这种境界，完全不可理喻。俄罗斯必胜的一个重要理由啊，在我看来，我也经常讲，那就是今天的美国和北约无法承受俄罗斯被彻底打败的结果。如果不是这样，美国早就下场了。否则，马克龙高调扬言要派法国军队下场，美国总统拜登早就接话茬了，对不对呀？请大家再想一下，国会援乌法案通过了，11月份大选之前，那拜登总司令若是派出一支陆海空天特殊战队，直接到基辅郊区，一边摘西红柿，一边撩妹，一边与俄罗斯军队作战，那该多有意思啊！好莱坞一定会出惊世骇俗的大作品。拜登为什么这么保守啊？为什么呀？还是没有勇气承受直接跟俄罗斯正面作战的啊这种结果。我说的您赞成不赞成？反正咱们也熟悉了，我说的都是心里话，您怎么看？